用8个月了。这2天的话，咳嗽也没有去看医生，所以的话，打算用2个偏方来治一下我这个咳嗽。去买几个梨，打算回来煲梨汤水喝吧，看看能不能缓解一下。你们看，这衣服可粘的。对。可粘是要人的。啊，几件那个不穿的衣服，把它扔了。这时的天气是闷热的，家孕晚期真的好怕热。菜市30块买了2份水果，跟女儿俩来吃个下午茶。我吃的这个是广式牛河黑椒炒意粉，1个意粉配1个柠檬茶。它的是一个鱼柳还没来。哇，这个辣的。妈妈，有宝宝会上火的。会上火的。啊，你有弟弟会上火的。吃辣会上火，可是。你有弟弟会后悔的。招人呀，看透着啊。可是你们看我们点赞关注视频，你吃的这个也容易上火的。不会上火啊？不会上火吗？30块，买了3个芒果，3个梨。这个梨煲糖水可以吧？切1块1块，放这么大一块冰糖，煲了20分钟，然后放了一个枸杞，给它放到保温壶里，晚上慢慢喝。晚上咳嗽最严重。哎，小老公，上班个来，8点钟去上班的啊？今天有点。干嘛呀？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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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个月的话，那个发工资了，多给我一点家用，啊？哦，都给你。都给我。哦。啊？怎么小孩老是在你这个肚子里啊？你看，你干嘛？你干嘛呀？你想跟弟弟2个说话？说什么？别告诉我藏在妈妈的脚上哦。哎呦，你捉迷藏，你藏一个这个东西在我这个裤子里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。今天跟俺小老公炒蛋炒饭去啊，整了2条鱼，哎，下了5颗蛋。我这炒饭炒的正的都没有话说啊，粒粒分明的，不用猜都能吃2大碗。我真佩服我的炒饭。香港普通家庭的高光时刻。我的炒饭够好吃啊！好吃啊！啊？好吃啊！上去加点肉，加点肉，加点肉丸，切成一半，切成一半。加点肉。香肠今天没加，材料减少了。